杀青特辑是在晚上8点上线的，片方选了那个时间，避开了晚高峰的流量拥堵，也避开了同一天其他2部戏的物料发布。上线之后的前40分钟，播放量稳步爬升，评论区的留言大多是期待正片，画面质感不错，这个阵容值得等。但到了第8分钟左右，有一个画面被观众用截图停住了。那是一段总长不到4秒的镜头，肖战跪在地上，膝盖抵着一片泥地，右手紧紧攥着一本翻烂了的剧本，左手撑着地面，身体前倾，像是要站起来，但没有完全站起来。他的肩膀在抖，那个抖的幅度不大，但持续了整个画面。画面没有配台词，只有背景里远远的环境音。那4秒的最后1秒，有一声很轻的咳嗽声从画面里传出来。剪辑师没有把它剪掉，他就那样留在那里了，像一个不需要解释的标点。那个4秒的片段在当晚9点17分被单独截了出来，配上一个标题：他杀青了。3小时之内，那条单独截取的视频播放量超过了杀青特辑本身。底下最高赞的留言写的是：他跪在那里的时候，剧本还在他手上，他没有松手。第2高赞写的是：那本剧本翻得比我大学教材还烂。第3条没有文字，只有一个句号，那个句号后来被点了4万多个赞。没有人知道为什么一个句号会被点那么多赞，但大家都觉得那个句号放在那里刚刚好。真正让这段画面从感人变成现象的是画面最底部的一行小字。那行字出现在片段结束前的最后1秒，字体很小，颜色很淡，像是故意不让它太显眼。那行字写的是：全场唯一从开机到杀青全勤演员。这12个字在荧幕上停留了大约 1.5 秒，然后画面暗下去了。但那 1.5 秒里，截图的数量是整支特辑里最高的。有人把那12个字放大、截图、重贴，附上一句：原来唯一这个词可以这样用。陈永正看到那12个字的时候，正在家里的电脑前面。他把进度条拉回去，在那 1.5 秒的画面暂停、放大、截图，存进了一个新资料夹。然后他打开另一个视窗，开始搜索那部戏的拍摄周期。网上的公开资料显示，该剧于2026年11月开机，2027年6月杀青，拍摄周期共208天。他拿出手机计算器按了一下，208天。他在笔记本上写了一行字：208天。全勤，1天莫缺。他写完之后没有立刻继续查，而是看着那行字看了大概10秒。然后他在下面加了一个问号：真的吗？那个问号不是怀疑，那个问号是他作为一个资深从业者的职业本能。他说全勤的时候，他想知道的是全勤到底是什么意思？是全组所有人每天都能看到他，还是他有打卡记录，还是有替身代班的时候他也在场？他拿起手机，给一个他认识了12年的制片人朋友发了一条讯息：那部戏的签到表你有没有？对方隔了20分钟回了2个字：我有。又隔了2分钟补了一句：你要干吗？陈永正回了3个字：合一下。而肖战在那天晚上没有看杀青特辑，他在拍新戏的夜戏。通告上写的是外景，预计拍摄4小时，但当天晚上的风比预报的大，灯架被吹歪了2次，拍摄节奏比预期慢了快1倍。他在休息的时候坐在灯架旁边的折叠椅上，助理拿了一件外套过来给他披上。他披着外套低头看手机的时候，助理看到他在看一张照片，不是杀青特辑里的画面，是那本剧本的封面，被他自己拍了下来，存在手机里。那本剧本的封面已经磨损得很严重了，边角翻卷，封面上写的剧名已经几乎看不清楚。他看着那张照片，没有点赞，没有评论，没有转发，只是看着。助理问他：你今天不看杀青特辑吗？他把手机锁屏放回口袋里，说：我今天不看，我今天要先把这场拍完。他站起来往拍摄区走的时候，风把他的外套下摆掀起来了一下，他没有回头。那个夜戏拍到了凌晨2点17分，收工的时候他坐在车里，助理把杀青特辑的链接发给了他，他没有点开。他把手机放在座椅旁边，靠着车窗闭了一会儿眼睛。车厢里很安静，只有暖风机的低频运转声。窗外的路灯一盏一盏往后退，他的睫毛在灯光掠过的时候动了一下，但没有睁开。他睡着了，手里没有握着手机，手放在膝盖上，掌心朝上，
像是在等什么东西落下来。那本被他攥过的剧本，杀青那天被助理收进了箱子里。那本剧本的最后一页有一行他用铅笔写的字，字迹很小，在页面最下方的角落里，像是不想被任何人看到。那行字写的是208天。谢谢你，没有抬头，没有署名，像是写给剧本本身的。而那本剧本现在在哪里，只有他自己知道。陈永正拿到那张签到表的时候，是在杀青特辑发布后的第3天。给他传档案的不是那位制片人朋友本人，是那位制片人底下的一个统筹。统筹传档案的时候附了一句话：我老板说不要署名，也不要说从哪里来的。陈永正回了一个好字，然后打开了那份 PDF。 那是一份标准的剧组签到表，横轴是日期，纵轴是演员姓名和职位。开机日第一天的标记是2026年11月3日，杀青日最后一天是2027年6月1日。陈永正把表格从头到尾扫了一遍，然后从头到尾又扫了一遍。扫第2遍的时候，他开始数，数到第3遍的时候，他把笔记本打开，在那一页画了一条新的栏目，实际再组天数。他开始一个一个填，第一个名字填进去163天，第2个名字147天，第3个名字131天，第4个名字98天，第5个名字208天。填到第5个的时候，他停下了笔，因为那个名字下面从第一天到最后一天，每一个日期格的后面都有一个的记号，中间没有间断，没有空格，没有备注，整列看过去像一条完整的没有断裂的线。他把那张表放大，拉到最下面的备注栏，那栏里对每一位演员的出勤状况有简短说明，大部分是 B 组拍摄 X 天，替身代班 X 场，异地补拍 X 次。但第5个名字的备注栏是空的，什么都没有写。陈永正盯着那个空格看了很久，然后在笔记本上补了一行字：208天，没有备注。因为没有需要备注的事，他把那张表关掉，莫打算立刻就发出去。他需要先确认一件事：签到表的真实性。他知道表格是可以被补做的，但做假签到表这种事，在业内一旦被拆穿，代价太高。除非真的有一个人的名字填满了208天，否则没有人敢这样列。他发了一条讯息给那个统筹：这张表是每天签的还是后来补的？统筹回了几个字：每天签。助理签的。我核的。陈永正追问：全组只有他一个人每天签到？统筹回：全组只有他一个人，从第一天到最后一天都在。统筹又补了一句：他中间有2天发烧，但人还是来了，坐在折叠椅上等自己的戏。那2天的签到是他自己签的。陈永正把那段对话截图存进了资料夹，然后在笔记本上那行字下面加了一条：发烧2天，还是来了。同一时间，杀青特辑那12个字已经发酵成了全网讨论的焦点。讨论的走向开始分化，有一部分人开始质疑全勤2个字到底能不能算作演技的证明，认为杀青特辑过度渲染辛苦而忽略了作品本身。豆瓣上出现了一篇热帖，标题是全勤不等于影帝，内文大意是他不缺席只能说明他敬业，但敬业是所有演员的基本职业素养，不值得被单独拿出来夸成这样。那篇帖子的点赞数在半小时内破了3000，底下的留言迅速分裂成2派，一派说你说的对，不能卖惨，另一派说全组208天只有他一个人全勤，这件事本身就值得说。而此时副导演阿乐正在一个剪辑室里跟剪辑师一起过杀青特辑的未剪素材。他看到那段跪地的画面时，剪辑师正要把它剪短一点，阿乐说了一句：别剪，那段留着。剪辑师问为什么，阿乐说：因为那天拍完最后一个镜头之后，他跪在那里没有立刻站起来，我们所有人都以为他还在演，但他其实已经咳了一阵子了。剪辑师说：你怎么知道？阿乐说：因为他那时候手里还攥着剧本，他拍戏的时候一直是这样的，只有在演的时候才会一直翻剧本，卡了之后他就放开了。那天卡了之后他没放开。那场戏发生在杀青前最后1周，通告单上写的是全剧最后一场，拍摄地点在郊区一片半荒废的厂房里，地面的灰尘很厚，墙角堆着废弃的木箱和铁管。
肖战在那一场戏里没有台词，他的角色在故事的最后一幕是跪在地上看着一个空了的房间。剧本上的描述只有一行字，他跪了很长时间。然后他站起来走了出去。拍摄的时候，肖战跪下去之后，光从厂房破碎的窗户透进来，落在他面前的空地上。他跪在那里，低头看着地面，手里握着剧本。导演在监视器后面看了大约40秒，没有喊卡。然后摄影师从侧面拍到了他肩膀的轻微抖动，导演仍然没有喊卡，因为那个抖动看起来很自然，像角色在哭，但实际上那不是角色在哭，那是他在咳。陈姐那本场基本上关于那一夜的笔记写得很简略。第208天，最后一场，单人跪地，无台词，共拍1条，过。但在那行字下面隔了2行空白，他用更小的字写了一句，卡了之后他没有马上站起来，等了大概2分钟才起。我给他递水的时候他在咳，但他接水的时候说了谢谢。那行小字的墨迹比上面的字淡一些，像是隔了一段时间才补写上去的。陈姐后来说，她补写那行字的时候，杀青宴已经结束了。她坐在家里翻场记本，想起了那天的事，就写了。她说：“我当时不知道那句话要写下来干嘛，但就是觉得应该记住。”肖战在那208天里，从来没有在任何公开场合提过自己全勤这件事。杀青当天，全组拍完大合照之后，有人喊了一句：“肖战，你来站中间。”他走过去，站在了人群里，笑得很放松。但那本被攥了208天的剧本，他没有放在地上，他自始至终捏在右手里，直到大合照拍完，直到人群散去，直到他走回保姆车里。车门关上之后，他才把那本剧本放在了旁边的座位上。他的助理后来说，他放下剧本的时候，手张开了大概3秒钟，像在确认手里真的没有东西了。那3秒钟里，他的手指是微微弯着的，像还在适应没有纸张的触感。那天晚上杀青宴上，有人问他：“你终于杀青了，最想做什么？”他拿着杯子想了想，说：“我想睡一觉，不用定闹钟的那种。”没有人知道他后来有没有真的睡到自然醒。但第2天早上7点，有人在他的经纪人朋友圈里看到了一张照片，他坐在沙发上，手边放着一杯热水，膝盖上摊着一本新剧本，封面是空白的。那张照片没有配文，但照片里的光线是清晨的光。杀青特辑发布第4天，阿乐那份签到表被完整公开了。公开的方式不是泄密，不是偷拍，是一篇由陈永正署名的长文，题目只有3个字：我数了。文章的开头是这样写的：我数了2遍，第1遍用眼睛数，第2遍用尺子比着数。表格总共208列，演员栏总共13行。我数到第5行的时候停了一下，因为那一行从左到右全部都是，没有空格，没有备注，没有 B 组，没有替身，208个格子，每一个里面都有一个记号。那一行的名字，大家应该猜得到是谁。文章贴出了签到表的局部截图，遮掉了其他演员的姓名栏，只保留了日期行列和第5行那一整列。旁边附了一组对比数据，同组其他主要演员，最长在组天数163天，最短98天。第5行那一列208天，中间差了最多110天。这部戏拍了208天，有人待了208天，有人待了98天。中间差的那110天里，有人离开了又回来，有人从未离开过。陈永正在文章倒数第2段写了一段话，后来被广泛转载。领衔主演4个字，在合同上是一个条款，在签到表上是一个事实。有些人用合约定义领衔，有些人用时间。这部戏里2种定义互相验证了，因为那个名字不仅出现在合同的第1行，也出现在每一天的签到栏里。这不是巧合，这是他自己把自己放在那里208次。文章最后一句话是：我数完了，你们自己看。那篇文章发布后3小时，阅读量破100万。签到表的截图被转到了豆瓣、小红书、微博、抖音，标题从我数了变成全勤的证据，再变成他1天都没有离开过。豆瓣俄组那座讨论楼的标题从全勤不等于影帝改成了他连发烧那2天都在。有人在评论区贴了一张新的截图，
是肖战某个粉丝从去年的片场路透里翻到的照片。照片里他坐在折叠椅上，穿得很厚，脸色偏白，手边放着一个保温杯。照片的日期戳显示是拍摄周期中的某一天。贴照片的人写了一句：这张照片是那天有人在片场外拍到的。那天他发烧，但他还是去了。舆论的反噬来得比预期快。签到表公开当天晚上，一个匿名账号在豆瓣发了一篇新帖，标题很直接：全勤有什么好吹的？帖子里写道：一个演员的价值是作品，不是签到。你把208天的打卡记录贴出来，是想证明你敬业，还是想证明别人都在偷懒？唯一全勤这句话听起来像是在说其他人都不够努力，这不就是高级道德绑架吗？那篇帖子在当晚被转了4000多次，评论区再次分裂。有人说你说的对，不能拿别人的缺席来垫高自己的敬业，也有人回他没有说别人不好，是别人自己只待了98天。但当天深夜，一条来自同剧组演员的动态让讨论走向了另一个方向。那是一位在签到表上显示为在组147天的演员，他在私人账号上发了一段话，没有指名道姓。我在这部戏里学到的一件事是，你可以不用每天到现场，因为你的戏份不是每天都有，但他每天都到，哪怕那天没有他的戏，他也坐在那里看别人的表演。我去问过他为什么，他说我在这个组里，我想知道每个人是怎么演的。他有没有要求别人也这样？没有，他只是自己这样做了。那条动态发出的时间是凌晨1点17分，到了早上7点，已经被截图转了上万次。截图的配文是：他没有用签到表来压任何人，他只是把自己的那一栏填满了而已。而在那场热议的正中心，肖战正在横店拍另一部戏。那一天他的通告是早上6点半，他5点50分就到了现场。化妆师到的时候，看到他已经坐在化妆间的椅子上，手里翻着剧本。化妆师说：你今天好早。他抬起头笑了一下，说：习惯了。那2个字说得很轻，像在说一件完全不需要被注意的事。他翻开的那一页剧本上，第一行台词写的是：我到了。你呢？他没有在读那句话，他只是在看那句话的字数和节奏。但他的手翻页的时候，翻到了那一页，停了一下，像在看一句被问过很多次的问题。陈永正那篇文章发布后第48小时，肖战的经纪人杨姐在内部会议上说了一句话：那张签到表能现光是好的，因为他说的是事实，但不要再继续发酵了。他不希望这件事听起来像是在跟别人比，他从来没有用这张表来证明自己比谁强，他只是自己签了208天的到。会议记录后来被杨姐自己收进了资料夹，没有外传。但那天下午，肖战在片场休息的时候，有人听到他对助理说了一句话：大家不要因为那个签到表去说任何人没有带满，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工作节奏，我只是习惯早到而已。那天晚上收工之后，他坐在车里打开手机，看到了陈永正那篇文章。他没有转发，他看了大概2分钟，然后关掉手机，对司机说：回去吧。车启动之后，他靠在窗边，窗外是深夜的公路，路灯的光间隔性的掠过他的脸。他没有闭眼，但也没有看手机。他的手放在膝盖上，手指没有蜷着，是展开的，像一个已经放下了什么东西的人，正在习惯手里没有纸张的触感。陈永正那篇文章发布后的第5天，签到表的讨论热度开始自然回落。新的娱乐事件取代了旧的话题，热搜榜上的关键词换了一轮。但陈姐那本场记本里的一页，在这个时间节点被翻了出来。翻出来的方式很普通，不是爆料，不是独家，是陈姐自己拍了一张照片，发在了一个私人朋友群里。群里有人把照片转了出去，转了2手之后被贴到了豆瓣上。那张照片是杀青当天那一夜的场记笔记，上面记录的是拍摄细节、镜头编号、演员走位、导演意见。文字是标准的场记笔记格式，密密麻麻但工整。但在页面的最下方隔了几行空白，有一行字迹明显比上面轻的细字，他咳的时候剧本没有掉。我不知道是他抓得紧，还是剧本藏在他手上了。那行字的笔画轻到有些地方几乎看不见墨迹，像写的时候笔尖在发抖。那张照片被贴到豆瓣之后，标题只有2个字：
细节。底下最高赞的留言写的是，他写那行字的时候手应该在抖。第二高赞写的是，剧本常在他手上了，这句话比任何采访都精确。第三条留言没有文字，只有一个句号，跟第一集那个被点4万赞的句号一模一样。有人回复那个句号又来了，但没有人解释为什么一个句号会被重复。大家只是觉得有些时刻不需要多余的语言。陈姐看到自己拍的照片被传开之后，给群里的朋友发了一条语音，语气有点慌：我拍的那个图怎么流出去的？我不是要发给外面的人看的。朋友说已经转出去了，拦不住了。陈姐沉默了一会儿，说：那你能不能帮我写一句话贴在底下，就说我写那行字的时候没有想过给别人看，我只是想记住那天下午的事。朋友帮他转了那句话，但底下已经没有人在意那句话了，因为所有人都已经在讨论同一件事：剧本常在他手上了，这句话里的那本剧本现在在哪里？没有人知道那本剧本的下落。但肖战的助理在之后的一次私下聊天中提到过一个细节：杀青之后，他把那本剧本收进了一个纸箱里，没有扔掉。我问他为什么不扔，他说扔了我就忘记这部戏演过什么了。助理说那句话的时候正在整理新剧组的道具清单，语气很平常，像在说一件完全不值一提的事。但旁边听到的人后来转述的时候加了一句，他没有说忘记怎么演的，他说的是忘记演过什么。两件事不一样。清场的第二部来得很安静。肖战团队在那张签到表公开之后的1个月内，陆续处理了3份品牌合作邀约，内容都是希望以全情概念合作拍摄物料。杨姐全部婉拒了，理由只有一句：她不想把那个词变成商业标签。拒绝之后，有3个品牌转而联系了肖战团队，想合作其他方向，只有1个没有再来。杨姐对这件事的评价只说了一句：不来的刚好不适合。而在片场，肖战的新戏拍摄已经进行到了第3周。某天收工之后，灯光组在收线缆的时候，发现折叠椅上放了一张纸条，纸条上没有署名，写了一行字：辛苦了。明天见，字迹是蓝色原子笔写的，笔画清楚，力度均匀。灯光师问了旁边的人，都说不知道是谁放的。他把纸条收进了口袋里，第二天把那张纸条加进了自己的工作日记本里。他不知道的是，同一时间，道具组的桌子上也出现了一张类似的纸条，写的内容不太一样，但字迹一样。那张纸条上写的是：谢谢你们，收件人是全部。新戏的摄影师后来在采访中提过一个细节，他每天到的时间不固定，但都是提前，从来没有让全组等过他。有一次风大雨大，所有人都以为他会晚，结果他比通告早了25分钟。他进来的时候裤脚是湿的，他把雨伞放在门口，走进来的时候先跟灯光组说了一句：今天风大，你们线缆固定好。那句话不是他该说的，但他说了。摄影师讲这个细节的时候正在吃盒饭，讲完之后低头扒了2口饭，然后补了一句：我以前觉得敬业是一个很虚的词，但跟他同组之后，我发现敬业就是一个人在风雨天的早上比大家早到25分钟，裤脚湿着进来，先关心线缆。同一时期的某个周末，陈姐被朋友拉去参加一个小型行业聚会。聚会上有人认出了她，问她那个场记本上的戏字后来有没有被收进正规记录里。陈姐说没有，那行字是我私下写的，不算场记内容。对方说但你写的那句话很多人看到了。陈姐低头喝了一口饮料，说我写的时候只是想记住那天下午的事，我没想到会被那么多人看到。她顿了一下，然后说了一句后来被人记住的话：我现在每次翻到那一页的时候，都还能想起来那天下午厂房里的光线，那个光线落在空地上的样子没有拍进正片里，但我记住了。肖战从头到尾没有对陈姐那行字做过任何公开回应，但在陈姐那行字被转发的第3天，他的手机收到了一条陌生号码的讯息。讯息很短，只有一句话：谢谢你记住那天的光，没有署名。陈姐没有回复，也没有问对方是谁。她把手机放在桌上，低头看了一会儿，然后把那条讯息截图存进了手机相册，命名为不知道是谁。但她心里大概知道。杀青特辑发布1个月后，那部戏的导演在一次非公开的内部研讨会上，完整解释了那场跪地咳嗽戏的前后。
那场研讨会的参与者大约30人，主要是行业内的编剧、制片和导演。会议的主题是表演与现场的边界。导演被问到那场戏的时候，沉默了大约5秒，然后说了一段后来被与会者转述出来的内容。他说，那天是倒数第2个镜头，剧本上写的是他跪在那里，然后站起来。他跪下去的时候，光线刚好从破窗户照进来，落在他面前的空地上。那个光线是下午3点左右的角度，我跟摄影师说别动，就这个光。他跪在那里大概40秒，没有台词，没有动作，只是低头看着地面。我在监视器后面看着他，我在等一个东西，等他抬头，但他没有抬头。他跪在那里，一直低着头，肩膀开始抖。我以为他在演，因为他的角色在那个时刻应该是在压抑情绪，抖是对的，但那个抖持续了太久。我没有喊卡，因为我不确定那个抖是他的还是角色的。他停了一下，然后继续说，后来他咳了一声，很小声，几乎听不见，但我听到了。我这时候才意识到他不是在演，他是真的在咳。我准备喊卡的时候，他抬起了头，他看着空地的方向，然后他站了起来。站起来的动作很慢，像膝盖被冻住了一样。他站起来之后，手里还攥着那本剧本。我喊了卡，他站在那里，大概站了5秒钟，然后才松开剧本。他走过来看监视器的时候，我问他你还好吗？他说那条能过吗？他没有回答我的问题。导演说到这里的时候停顿了一下，然后他说了一句让所有人安静的话。他那天咳了多久我不知道，但他站起来之后的第一句话是这条过了吧。研讨会的记录后来被整理成文字稿，在业内小范围流传。有人把那一段截了出来贴到网上，标题用的是导演原话的最后一句，这条过了吧。那篇贴文底下的留言里，最高赞的是导演问他还好吗，他问导演过没过。第2高赞的是他没有在演那场戏的难过，他是真的难过了2分钟，然后用208天的习惯把自己撑起来了。那场研讨会的隔天，有媒体试图联系肖战团队求证导演的叙述，杨姐的回复只有一句话，导演说的是事实，但肖战不打算对那场戏做任何补充说明。他觉得戏拍完了就是拍完了。那句话后来被媒体标题化，处理成肖战不打算补充说明，但附在下面的全文里，杨姐还说了一句没有被写进标题的话。她说过一句，那场戏最难的不是跪下去，是站起来之后还要笑。而肖战在那场研讨会举办的时候，正在一个完全不相干的片场拍一场喜剧戏。那场戏需要他大笑，导演要求笑得自然一点，他试了5遍。第5遍的时候，导演说对，就是这个。那场戏拍完之后，他坐在旁边喝水，助理拿手机给他看那篇导演的讲话截图。他看了大概1分钟，然后把手机还给助理，说导演说的比我说的好。助理问他你不想补充什么吗？他把水瓶盖拧好，说补充就便解释了。我不想解释那场戏，他就是他。新戏杀青的那天，没有跪地咳嗽，没有剧本被攥烂，没有全情记录。那是一部拍了77天的轻喜剧。他最后一场戏是站在一个阳台上对楼下的人挥手，挥了3次，导演喊卡，全组鼓掌。他笑着走回人群里，手里没有拿剧本，因为那场戏的台词只有2句话，他早就背完了。但他走回休息区的时候，低头看了一眼自己的右手，那只手空空的，什么都没拿。他把手插进了外套口袋里，像在藏一个已经不在的东西。半年后，陈姐那本场记本被正式捐给了电影资料馆。捐赠仪式很小，没有媒体，只有几位业内人士和资料馆的工作人员。陈姐在捐赠仪式上翻到那一页的时候，手指在她咳的时候，剧本没有掉那行字上面停了2秒。她没有读出来，只是看着。资料馆的工作人员问她，这一页有特别的意义吗？陈姐说有，但我不想解释。她就在那里，谁看到就是谁的。那本场记本后来被放进了资料馆的常设展区，展柜里那一页被翻开着，旁边有一张小标签，上面写着展品的编号和名称。名称只有3个字，场记本，编号是2027-061。展览开幕那天，肖战没有到场，但他托人送了一束花放在展柜旁边的陈列台上。花束是白色的，
配了浅绿色的包装纸，花卡插在正中间。花卡上没有写名字，只写了一个字“刘”，那个字是手写的，笔画清楚，力度均匀，像写过很多次一样。资料馆的工作人员把花卡转了个方向，让他对着参观者。有人在花卡面前站了很久，没有拍照，没有伸手触碰，只是站着。站了一阵子之后走了，走的时候没有回头，但脚步比进来的时候慢了一些。而肖战那个时候在另一个城市的片场，正在拍一部新戏的定妆照。摄影棚里的灯光很亮，他站在背景布前面，按照摄影师的指示转动角度。摄影师说笑一个，他笑了。那个笑是职业的，精确的，可以复制的。但摄影师按下快门之后，低头看了一下取景器，说了一句：“你刚才那个笑里面有一点不一样的东西。”肖战问是什么？摄影师说：“你刚才笑着笑着，眼睛低了一下。”肖战没有接话，他走回化妆台旁边坐下，低头喝了一口水。水杯旁边放着一本新剧本，封面是空白的。那天晚上收工之后，他在车里打开手机，看到一张照片，是有人拍下的资料馆展柜里那本翻开的场记本。光线落在那一页上，照着那行细字，趴壳的时候剧本没有掉。他把那张照片放大看了看，然后关掉了手机。车窗外是深夜的公路，路灯的光线一盏一盏掠过。他靠在座椅上，右手放在膝盖上，掌心朝上，手指没有蜷着，是展开的，像一个已经放下了很久的人，正在习惯手里什么都没有的感觉。但那个姿势本身看起来依然像在等某样东西落回他的手心里。而那本被他攥了208天的剧本，此刻正在一个他没有告诉任何人的地方，一个纸箱里，放在某个储物间的最高一层。纸箱外面没有标签，没有记号，看起来跟旁边几十个纸箱一模一样，只有打开才知道里面是什么。而那本剧本的最后一页，那行铅笔字还在208天。谢谢你，字迹很小，在页面下方角落里，像写给一个已经不再需要被翻开的东西。展柜里那本场记本旁边的花束，后来被资料馆的工作人员换了3次水。花谢了之后，花卡被单独收进了资料馆的档案夹里，编号写的是2027-061附，附件的附。资料馆的人后来在内部备注里写了一句话：本件为匿名赠送，仅供存档。那张花卡上的刘字被扫描存进了数位档案。没有人知道他会在那个档案夹里待多久，但他会被记住，因为资料馆的工作人员在扫描的时候，在备注栏多打了一行字，手写，笔记稳定，墨水味黑色钢笔。而在某个不需要被记住的工作日下午，一个年轻演员在片场休息的时候，接过场务递来的一张纸条，纸条上写了3个字：辛苦了。他抬头想道谢的时候，场务已经走远了。他把那张纸条折好放进了口袋里，然后低头继续看下一场戏的台词。那张纸条后来被他加进了自己的剧本里。剧本很新，封面平整，还没有被翻烂。但他加进去的时候，纸条的边缘刚好贴着一页台词。那一页上有一句话，写的是：我到了，你呢？他看着那句话，没有回答。窗外的光线刚好照进来，落在纸条的折角上，纸张的边缘被光照出一条细细的白线，像一个还没写完的句子。